你知影？不要紧啦。练剑的时阵，一定要专精神，就去注意。你为什么常常要分心？这个万用剑法是虚实绝合。咱若是练成了后，就会当练剑刚学。到迄个时阵，会用个傲视武力，唯我独尊，人人拢会心无人，又搁敬畏。敢讲你无希望性？你若是认真，就去练，应该早就练成，无应该到这当阵，还搁差3成的火候。老实甲我讲，到底是什么心思伫咧困扰你？是毋是富仇未报？你的仇人到底是什么人？老实甲我讲，我这当阵会用个大声下山来去替你报仇。会当了却你的心愿，互你专心练剑。回来，多谢你的好意，父仇不共戴天，我无愿意借别人的手去报仇。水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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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二哥，水牛，二哥，什么代志？我是直直赶来甲你讲，练功注意。大剑，伊就是我定定甲你提起的迄个微哥，微哥，伊就是我写尾甲你讲，迄位飞凤山的剑客王雪阳。王大侠，阮两个姊妹仔真久无见面，阮有足侪话要讲的，要无连讲才搁练剑。微哥，咱来去。林清瑶，真经捌上过甘大侠。无对，温彪兄是捌去互连庆瑶甲伊伤着，敢讲伊为着这点仔私仇，就要集齐江南七侠来找连庆瑶报仇心。伊不只是为着输，也是为着公啊。我明白，温彪兄甲毕大哥要去行刺温情，为婚下报仇，结果去互连庆瑶甲伊阻止。如今温情已经回京，要行刺是袂遐简单，所以伊就将这笔账拢记伫咧连庆瑶的身上中。水牛，你对林清瑶太痴心啊啦！我的话就还未讲清楚咧，你就探无伊，探无到即款地步，好亲像要为着林清瑶来甲甘大侠反目成仇。啊，那你赶紧讲嘛，是安那七侠哪会要去找连庆瑶？水牛，只为连清瑶，金榜得中，伊春风得意在行中。人以文武相传，是前大武汉，七侠找伊是为哪般？伊是温情的知己哦，助伊夺得是必不易。温情是人命宛如落雨，岂能用伊来得天定机？连庆瑶为人明是非啊，助纣为虐，伊必然不如意。向伊贪图富伊贵，七侠要逼伊去赶花开。以后中伊做到，虽不该做别不分，是竟不该。七侠英雄所先定恶，因击败那个
了因，为阮阿爹报仇，才互阮阿爹无冤枉死。我心内真感激伊，所以我才赶来甲你讲即件代志。阮情将林庆尧当作心腹，百般伫咧提拔伊。我是担心林庆尧会心甘情愿来为伊效命。你若知阮情提拔林庆尧，毕大杰有接到京中兄弟的飞鸽传书，讲林庆尧已经封为检点。伫咧皇上面头前大力指责伊的人，就是永亲王阮情。又搁少年得志，现在身居高官，你是安怎咧叹气呢？你哪会来惊啥咧？我现在是雍正亲王的第三者，就住在雍王府。哦，林公主。记得在远香楼的时阵，你是唯一上介了解我的人。我要将我一生的愿望甲你讲，毋知你有去互袂记哩无？无，你有讲过，毋计朝中的金榜客，要陪君王享荣华。你记得真清楚。当初我爱人明明是你，也毋过却嫁予温情，就是为着你讲的这个理由。你认为温情有一天会做皇帝，会封你为妃？无毋对，人是往高处，水往下流。林公主，我希望你会当甲我同款。好好为你的前途打算。温情的命中注定有救我之尊，伊遐尔欣赏你，是安怎？你偏偏毋肯向伊重心，做伊心腹的人呢？你替温情来做说客？毋是。我伊嘛毋来遮，温情并毋知影。我是为着要救你才来。为要救我？是。你去触怒温情，
你知无？你来行未正，去拜望，伊怒火气恼，阮的心房。只为小财才百般啉，你不该刺伤伊的心。我刺伤伊的心，着，阮提死啊！会死对头，你偏偏甲伊啊来结交。此事的文情啊，怎知晓？无非感是我连敬耀。无毋对，伊不但害人伫咧监视你，同时也害人咧监视伊的死对头稳定。恁所做的每一件代志，甲恁的一举一动，是无法度通瞒过伊。我如此行为哦，是可因主导年纪啊，别地亲。我做过主言，不好恁，不愿做伊哦，心好我恁。话虽然是安尼讲，也毋过伊爱惜你的才华，伊是会原谅你。真正互伊受气甲失望的，是你毋使感恩图报，伊亲自互你为检点，你却连去王府，甲伊说一句多谢都无。伊请旨奉我，用妖心，又是含情啊，我不甘因哦。因为此激情变了味，你大叫啉着啊，怎会脱身？莫非伊请旨，免去就我的官职？毋是，伊决定伫咧找亲，也就是后日要请你赴宴，向你道贺。这话无好话，言无好言，莫非迄是？迄是洪文燕，文情要害你。连公主，行中拢总是文静的势力范围。你既然无法度通逃走，又搁袂无去赴宴，唯一的办法，你只是向伊探头。假使你若是愿意做伊身旁的人，保伊大伫太子地位，我会用的去替你讲情。你讲，多谢你的好意，我连敬仰，袂向温馨这种人来顶头。你虽然毋惊死，敢讲你毋惊连甲被抄假死？文静，伊性命互手落，伊一定会做一个罪孽，抄斩你的老母，你的某囝，还佫有连甲大大细细，一个就要想要活命。
直大的，你千万袂用得去的呢。大个啊，既然念红姑娘甲你讲迄是鸿门宴吼，我看还是莫去较好。嘿啦，直大个，妹妹，哈，杨王母好也。庆瑶，咱分开都约袂一年的，想袂到你竟然有这样的成就，真是可喜可贺。全靠王爷提拔啦。哦，你也知影我咧提拔你啊？我也以为你什么都拢唔知影。庆瑶，今仔日我啤酒为你贺喜，这几位贺客你一定无相捌。来，我来为你引荐引荐。迄弟子的神技，经尧早就见识过。这我当然知影，所以我今仔日无要因踮在你面头前班门弄斧，而要命令因武将以武加兵。马英在。命你武将以武加兵。是。摇起来！